第一次挑战8吨货，最深的体验就是下坡的时候刹不住车。今天我又选错了一条高速，徐广高速阳山段全是上坡跟下坡，我这个车没有临水系统，跑得我胆战心惊啊！轮胎的温度啊，用手摸起来可能在60度左右。刚刚下完了一个长坡，进服务区休息一下再出发。这2个单我是在运满码上面接的，一个到丽水，一个到南庄，都是从邵阳双清区装的货。这个镜头啊，已经顺利的到达第一个卸货点，把车停好就可以卸货了。方向盘还是嗡嗡的响，抬速的时候啊，方向盘偶尔会打不动，应该是问题比之前又严重了一些咯。我联系到东莞辽埠重汽豪达服务站的站长，他让我把方向机油的滤芯取出来，有可能是这个滤芯不行咯。先把车门打开，让他们卸货吧。站在这里了。他们卸货，我就来把这个滤芯取出来。从来没搞过这些东西啊，在站长的指导下，终于把滤芯取出来了，又重新把这个盖子装好。现在我这个方向机油啊是没有滤芯的了。点着火，原地打了一下方向，感觉没有问题，正常。之前那个嗡嗡的声音也没有了，这个问题总算解决了。明天约了一些货回湖南，刚好在南庄那边装货。我第2票也是在南庄卸货，所以我计划今天卸完这一票就回家了，明天早上再去卸南庄那一票。卸完之后啊，直接去装货。你把那个收款码发给我。好的。我等一下叫台付转给你啊。你大概要等多久啊？你先发给我嘛，我找台付他转给你嘛。台付刚刚出去了，放心，都是出来混的，我懂啊。好。你发过来，你该走你就走吧，反正我不会欠你的啊。哈哈，很多人都是这样说，到最后呢就要扯皮的。我们是正常工厂，不会说啊。目前这个发个运费还拖你几天呢？虎哥，那我在这等你一下了啊，等你付了啊。搞完了，但是运费还没付，他叫我把码发给他就行了，让我先走，肯定不行啊，我要收了钱才走的，要不然扯皮啊，我去哪里找你的？现在是早上的8点，昨天下午卸完丽水那一票就回来了。今天的任务啊，就是把车上这一票卸掉，然后再去装车。来到这个世界上，有太多无法自己主张，渐渐的慢慢的忘了自己也曾经有过梦想，问他未来是什么样，可谁能说出他在哪方？我迟疑的踌躇的回答自己，一定不会是凄凉。我知道起起落落才是人生，我知道失落不必证明，我知道浑浑噩噩不算活着，我知道应该顽强前行，我知道跌跌撞撞才是生活，我知道雨后总会天晴，我知道锲而不舍会有风景，我知道明天的我一定行。这一票按平台的约定超了0.8吨左右，我就发了一条信息给他，需要他这边补点费用。货主说没有问题，既然他那么爽快，我也就不墨迹了，让他先卸吧。老板，刚才我打电话给他，他说那个运费，他说我找你要就可以了，是这样吗？行，那你付一下了。昨天过了下磅，重量有2.4吨的。行，没事，下午我帮你搞清吧，因为我现在在那个新设这医院里办点事情啊。下午可以加100块钱，可以把你超到40%了。等一下我下午跟你聊吧，正在排队搞一个东西啊。好了，行。运费你放心的，不会跑你的啊。没事，行。等一下下午打电话跟你沟通啊。好。签单拍照，这一单就算完成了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个运费啊，他会不会信守承诺？超重的部分他会加多少钱给我？下个视频告诉你。